刚刚是夜店趴了啊！回来，你们还好吧？好，我们这次专辑其实也有准备一首歌要教大家来一起唱。你们会说英文的"我爱你"吗？英文的"我爱你"怎么说？Me too。那日文的呢？耶，这边有日文，对吗？日文的拉特。对吗？他说你们讲的没错啦。那韩文的呢？真的假的？韩文的有吗？有人可以教一下，甚至叫差没有？对啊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我看到汪哥哥了。汪哥哥还不太会讲。那阿美族的会不会？会吗？有的会，有的不会。我教你们好不好？阿美族的"我爱你"叫"马乌拉海卡库迪苏安娜"。来，一起来。阿美族的"我爱你"非常长哦，不太，我也觉得奇怪。我问我的爸爸，他们以前怎么谈恋爱的"我爱你"怎么会那么长啊？其实这个很特别，我觉得啦，我自己在回想起来，阿美族给人家的感觉都是热情大方，有没有？就是有吧？蛮怀疑的。但是要谈恋爱的时候，反而变得非常含蓄。就想可能是母系社会吧，我在猜啦。就现在当然就不像以前，现在是开放了，然后男追女、女追男都 OK 的。当然在那个时候，我觉得很难开口啊，所以阿美族的"我爱你"有点很含蓄。马乌拉海嘎固迪苏安，前面那个马乌拉海是喜欢的意思，嘎固就是我，迪苏安那就是你的最高级。我就是喜欢，这就是你啊！所以那个喜欢就会变很强烈，那就是表达一种感情的表达，就是我爱你这样懂了哦？来，一起学，来，马乌拉海嘎固迪苏安那预备来，马乌拉海嘎固迪苏安那，好了。好，老师不是当讲的，今天有准备教学来。老师的准备教起来，我们有罗马拼音，请看。这个马乌拉海，那是马乌拉海，嘎固，迪苏瓦难。哦，阿美族没有科，没有坡哦，所以 K 的话就变个。对，所以我们喝汤没有汤，老人家不会讲喝汤，因为没有汤，喝汤。就是比较没有办法，因为原住民没有这样的奇美的。反正学习好了，马乌拉海，嘎固，迪苏瓦难。有的人没有学是这样，不认真啊。那是老师的错啊，学生不认真是老师的错。老师有快速记忆法，请看。好。马乌拉海，嘎固，迪苏瓦难，会了吗？好，很棒。学生不认真是老师的错。好了，阿美族语课上完了，接下来要上的是音乐课了哦。老师要教你们唱这首歌，很简单，听老师的指挥啦。快点哦，迪刷难，迪刷难，迪刷难。
棒棒，你们很棒，也给自己掌声吧。好，还没有上完课哦，接下来是美劳课。大家有没有拿到垫板？垫板啊，有吗？有吗？有没有？拿出来哦，要不然你怎么进来的？有没有拿出来的？进来的应该每个人都有吧？有吗？有吗？来那个票口的检查一下，没有的话把他们赶出去。有啊，待会休息好不好？起来咯，好不好？带来这首《马来卡布迪索安人，我爱你》。我也知道了。